我们没有办法预测危机会何时到来，危机以什么形式到来，但是我们可以自主决定我们如何来选择我们应对危机的方法。丘吉尔有一句话很有名，千万不要浪费一次危机，危机是门槛，你过得了了这就是个门，过不了了这就是个坎。我想强调危机中的唯一的诺亚方舟是领导力。其实危机从某一程度来讲的话呢，它是一种放大器，它是个检验器，同时又是个催生婆。市场势力范围都划分好了，这一次强烈冲击一下的话呢，你原来的各种弱点放大了，稍有不慎的话呢，可能就倒下了，就死了。回过头来呢，这个呢又是检验器，检验我们企业的免疫能力。同时我想讲到呢，这也是一个催生婆，在危机下面迫使我们一定要加快转型，要科学转型，要浴火重生。我想从操作性角度来分析，我感到有五招。第一招就是要迅速判断，快速决策，立即行动。第一个关键词呢就是快。西北的经验大家可以看到了，他们1月22号得到这个信息以后呢，当时他们就10:05他们就开始拉群了，拉了群以后马上对13个部门，就13个事业部就进行了解。23号3:25看到武汉封城的消息，他们3:28马上就发出了这个重要的要求，首先要员工的安全是第一位的，天下武功唯快不破。第二招就是要挺身而出，敢于担当，有效引领。在这样的危机时刻，领导的不确定性，领导的软弱比病毒更加可怕。第三招就是及时沟通，透明沟通，爱心沟通，上下同欲者胜，风雨同舟者信。第四招的话呢，就是要全员营销，要磨好利润，要期待反弹。第五招呢，就是产品创新，跨界创新，模式创新。从客观的角度来讲，没错，这是武汉疫情的确是巨大的危机，但是我们也可以看到这样一种情况，危机使市场格局重新被界定。对于可以利用这种格局的企业来讲，危机也是新的契机。记得尼采有一句话，现在也传了很多，任何不能杀死你的都会使你更强大。我衷心的祝各位同学经历危机的考验，你们能够更加强大，我相信并期待祝你们更加强大，谢谢。